干啥？那干啥？我养啊！我的干啥呀？你一个人占几个呀？还我占几个？整不靠都是我的。小蛋，你咋小这样了呢？还是不是亲姐妹的？就再是亲姐吧，这事儿我也不能让个。忒混！大雷，上炕。你仨就挣的哪有我地方啊？那怕啥呀？几个地方都睡呗。那对，眼睛一闭，乐谁看谁看。早知道这样，早下手好不了。大雷呀，上炕啊。嗯。这个咋整？那咋整？自个儿心里没数啊？就是嘛，哎，你那跟那个黑山老妖似的，你想干啥呀？上不上炕？哎。啊，嗯，嗯，谁呢？要不你，你有难去？怎么了？